在大马也就算生活在异国他乡，今天要讲如何在大马交朋友。王太，以前你是一个社恐啊，对不对啊？选择性社恐啊，选择性社恐啊，能不能讲一讲？在工作场合上面需要社交的，我肯定是冲得很前面，积极向前，从来没有人觉得我是一个社恐。但是在生活上面有一些我不喜欢的社交，我就会尽量避免。而且我知道你是很主动的会去拒绝社交，我记得啊，你有一次看到你就在那边不停的把微信里的朋友删掉，一定要保持100个人是吧？你有这种习惯？对，我不想把自己的这个时间浪费在向别人展示，还有和别人谈论我的生活，所以我长久以来保持微信一定要少于100个人微信人。你在中国的时候，那是怎样交朋友的呢？中国不太主动交朋友吧，可能工作上面聊得来的，经过我的从自己给他设的考验之后，我可能会有意识的跟他成为朋友。但是主流我的比较好的朋友，就是我的前老板们、同学的妈妈们，还有以前写公众号跟我神交的这些我读者们。你说的是 Wilson 同学的妈妈吧？OK 啊，那还是挺多的。你觉得通常来说，咱们作为外国人到大马，应该说是处于一个全新的生活圈子嘛？有没有观察到我们身边的朋友，他们会碰到交朋友的困难呢？我觉得还是会有。我们身边就有一位吧。对，但是我想说啊，我对他的观察是，我觉得很多人嘴巴说着我想交朋友，但事实上他的身体很诚实，他并没有迈出这一步，所以我觉得他们是没有想在这里交朋友。那他碰到的一个现状是怎样的？为什么我们会觉得他想交朋友又缺乏朋友呢？这个症状是怎样的？有的时候作为学校的一个这个工作志愿者，我会邀请他们去参加学校的一些家长社交活动，这些人他们就不会去参加，或者说在参加之前一问说这是一个不仅仅限于中国家长的，他就立刻不参加了。他想交的其实是在中国来大马的这些中国人，而不是像我们的想法是在这边结交在这里生活的外国人，放走了很多机会。那我想讲的现状啊或者症状啊，他经常会跟我们说很孤独，而自己的生活圈子呢也比较狭隘，基本上就是以住所为一个附近的一个活动圈，很少会走出来。那生活呢相对也会变得比较封闭，渐渐的有可能自己的心理状况也会受到一些影响。我觉得这可能是一类人，还有一类人他是完全没有所谓社交需求的，他觉得在我们这个小区里边他只要走到公共健身区域去，这边中国家长很多嘛，跟他们聊两句就够了，他并没有想要去结交这边的大马人和在大马生活的一些非中国人。我觉得这里面就有新的议题啊。第一，我待会儿就要问你了，你也是一个社恐，你到了大马，人生地不熟，怎样交朋友？第二呢，我们可以探索一下，有些人啊，他确实喜欢安静，就一个人就好。那我们可以谈一谈人与人相处啊，交了朋友以后有些什么样的好处？能不能先讲讲看，你最典型了，作为社恐，你在大马怎样交朋友呢？我觉得我是有目的性的去认识新朋友，我带着目的。对，我给自己设的交友的 criteria，首先第一个，我不希望是中国大陆出来的我们这些人，我希望在这边要结交的就是大马人和在大马生活的非中国人，并非中国人，你这是有歧视吧？Yeah, whatever。我觉得我想知道的就是在大马生活的这个非中国人，他们是怎么看待大马的？他们在大马，特别是在大马生活的非中国的外国人，他们是怎么样打开在大马的这个局面的？我想向他们学习所以我会去结交这些人，有一个交友的目标。对，至于在大马的大马人，那当然就不用说了，我有一些问题想跟他们去交流，特别我想了解他们是怎么育儿的，我就去认识呗。还有什么 criteria？我觉得还有一个 criteria 就是让自己觉得舒服的那个，我不会去扒着人家说我一定要跟你见面或者怎么样，都是很自然的情况下，君子之交淡如水。对，在学校里面我们一起去做志愿者的时候认识了，聊上几句了，聊的时间多了，我俩都会掉眼泪啦，你就上前抱一抱，顺其自然，并没有一定要强求自己要有一个大频次啊，某一些场合一定要出来吃下午茶，没有这样。你还有什么标准吗？还绝对
不会去亲近那些对孩子有着非常 Tiger Mom 要求的，或者 Tiger Daddy 的这种人。我会知道他有这种价值观，我会去屏蔽掉这些人，我就跟他保持距离了。自然舒服，价值观相符，而且呢，刻意挑选一些新朋友。你刚才还讲到了一些交朋友的场景啊。第一是在学校啊，那一定也是 Wilson 同学的家长圈嘛。对啊，你交到了什么样的一些朋友呢？我交到了，我们都是 Parent Teacher Committee 里面的一些非常热心的，对学生的这些活动非常热心参与的家长。我觉得我们就是同一类人，在这一方面是有共同语言的，但是没有什么好说。我就会发现说，他们也很乐意来帮助我们这样一个新家长。而且我也是因为想要帮助跟我曾经一样过来这个新家长加入这个组织之后，他们就会觉得我是可以帮助其他更多的人，给到我很多的任务去做。且我知道你交到的不仅仅有当地的大马人，还有其他国家的朋友。对啊，还就是这样子的。能再告诉我一些场景，你用一些什么样的方式又交到了其他的一些朋友吗？你在档口吃到了美味的食物啊，或者你在杂货铺买到了特别质量稳定的一些新鲜的食材啊，我就经常会去主动的去搭讪这些。我属于那种很热情的问人家说，老板我不会开车啊，我能不能你这边上新货了通知我一下，我看中了我就买，或者是我钱打给你，过2天再来取。只要抓住一切机会勾搭。我看有的时候我在档口跟老板们聊天的时候，你跟 Wilson 经常会2个白眼翻过来，因为我问来问去就这么几个经典问题。你这个有没有用科技与狠活啊？有没有用地沟油啊？你为什么1个礼拜要休2天呢？每天赚钱开3档不是挺好吗？对，我觉得对你们来说，你们觉得每一个老板都会回答差不多底色的问题，但是对我来说，我可能是一个循证的过程。真的好奇。对，我真的想知道会不会有人跟之前那个人回答是不一样的想法。那我们就理解你了，这个是坚持不懈的问对，所以我们俩这个相同，对这些大马的小老板们或者这些商铺的店主都变成了我们的老板朋友圈了。对，而且你 PUA 他们有一个特殊的方法，还能加上他们的 WhatsApp 是吗？你给我讲一讲。对，就直接跟他讲，老板，你的 WhatsApp 能不能给我你要送货呀？对，还有我觉得把他作为一个潜在的采访对象，以后日久见人心之后，他愿意接受我们的采访也挺好的。因为我们也是在做 SME 嘛，对吗？对，你想要送货，自然而然的就加上了别人的联系方式，一来一去，大家会比较熟。而且呢，这样送货也挺方便的，相当于我们自己搭建了一个什么叮咚啊、京东啊这样的一个物流啊，一个要求下去，别人就很热心的会帮你送过来。你看我其实跟你刚才讲的有一点比较接近，就认识这些老板变成采访对象，我还会非常主动的去认识我们的观众朋友，有一些我会跟他说，能不能留下你的联系方式啊？我觉得你的发言特别高质量，去见过一些观众。当然跟我写信的，我觉得那些有意思的人和你也一样啊，价值观相符。因为到我们这年龄，没必要去为了交友而交友，我们就会见面。这时候你会发现，我们采访过这些对象真是五花八门啊。大马女人是做教育方面的，有华人穆斯林。还有各种各样做吃的，做卖货的老板，什么样的人都有。我觉得这个也挺打开我的眼界的。有可能甚至我们在中国的时候，我都没有交上这些朋友，不太可能会和这些饭店或者这些小商铺的老板们形成朋友。但在这里，我觉得朋友圈都变了，这点其实让我挺开心的。对，而且我记得去年这个时候，我们录了一期关于我这个资深抑郁症病人。当时你问过我说，接下来1年你会做些什么事儿？我不是说我就想在这边经营我的友情嘛。当时用了经营这个词儿，还让一些大马的观众们产生了误解，以为我是要钻营，就是削尖了脑袋。大家会说我们在大马做人就是顺其自然，很平淡，顺其自然，不需要经营啊。你能不能借此也讲一讲你讲的经营朋友圈是个什么意思呢？我所说的经营朋友圈，就是花一定的时间，还有用自己的好奇心去在这里拓展、新建一个我的大马朋友圈。我觉得这1年来我已经做到了。你给我打分吧，你觉得我做到了吗？我觉得你非常不错啊！你有时候碰到交友，人的精神状态也会突然一变啊，为之抖擞，很主动的跟别人去聊天，能够交上朋友，这点我必须要给你点赞。
对，我必须要说，我对待朋友要比你对待你更好。我跟朋友出去的时候，总是稍微的捯饬一下，框架眼镜不戴了，把我的隐形日抛眼镜就戴起来，偶尔会描个眉，稍微铺一层散粉出门，头发偶尔电卷棒卷一卷。这不知道是你朋友的幸运还是本人的不幸啊？那我只能说是后者了。你想，我出门打扮一下要有 cost， 对你来说好不舍得用这个 cost。也好也好，朋友就是自己的知己，女为悦己者容嘛。好，那我们来回答一个问题啊。刚才我也提到，有人可能会说，我不需要交朋友呀，安安静静的就挺好啊。你从中国比较社恐，到现在交上了不少朋友，在大马交上的交朋友带给你的一些收获是怎样的呢？立刻想到，通过交朋友，我了解别人在马来西亚是怎么生活的，他们的这些生活的这些价值观，对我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学习。因为你就会对比我自己长久以来保持的对生活的这个态度，你会发现说别人是怎么样子给自己松弛的机会，对吗？比如讲说，我在这边认识的这些外国同学的这些家长们，他们相对来说都是觉得说，既然孩子长大了，他们有选择的自由，那为什么他们不能够去选择，现在就选择他们将来读大学的自由，他们想读什么专业，他们想去什么国家？那对我来说，我可能能够做的，作为家长，就是给他提供财力支持，因为我很坦诚的告诉他，如果你去美国，可能我的学费就不能够支持。我从来没想过这种问题是可以跟孩子去谈的啊。这个也打开了你自己的思路嘛。对啊，我是觉得啊，人真的是活在一个人与人构建的一个社会之中的。我们通过交友，我也讲一个对我的实际用处吧。我就觉得帮助我们像加了这种加速剂一样的快速的融入到了大马社会。你看，我们虽然才来1年半啊，其实这一点上是挺了不起的。朋友有时候会问我们啊，513事件你知道吗？这种辣汤你吃过吗？华人博物馆有没有去过啊？我发现这些问题我都答得上来，而且我都经历过。不谦虚的讲啊，我们来1年半，有可能相当于别人来了5年，比他们还要了解。通过交朋友，非常虚心的和他们学习，所谓处处留心皆学问嘛。我觉得还有很明显的，我从我交的这些朋友身上，真的是知道什么叫做真正的大方和真正的低调。我举个例子，我有好几个朋友，你看他们的打扮，他们开的车，你完全不觉得他是一个怎么厉害的人。可是去了他们家之后，或者说他做的一些事情之后，你就发现人家是这么样子的一个，我觉得是挺有品位的人。比如讲说，我们认识的这个同学的医生的妈妈，对吗？他们一家都是做医生的，住在市区非常好的这个房子里面。但是你看他平时跟我们交往，完全没有任何的架子，对不对？非常为我们着想。还有我另外认识一位拿督夫人嘛，就我们2个约会的地方是会在菜市场，他带我去认识菜场，告诉我说这个档口新鲜，你完全想象不到他开的那个车，真的是他要有好车，但是他平时会开到学校来用的很普通的车。他的真正的大方是在于说，有一次我们在学校里面做义工，发现学校里面的冰箱坏了，他第2天就跟他先生2个人买了一个全新的大冰箱送给学校。对，就真的是很震撼。我从他们身上就是感受到了真正的朴实无华，真正的有节制、有度，这种低调过日子。通过这个你就认识到了这一些善良的大马人，不然没有机会打开这个眼界嘛。对啊，我其实也能够耐下心来听听他们的故事，哇，了解到不同的人生，自己的世界观和价值观也会进行一些调整。我觉得也算是一种到大马的福利如果你不去用呢，肯定是没有的。用了你会知道这些善良的人他们的生活是如何的，真的自己会变得更加平和，非常有意思。对，我觉得做得不好的时候，就去看看那些比你优秀但是却低调的这些人，再看看那些勤恳恳在档口那么热的情况下，在努力付出挥汗如雨的这些人，还有去认识这些教育者，对吗？我们在读中认识的老师们，你看到另一种每天4、5点钟起来，可能除了这个教师之外，还要做一些体力活来贴补家用，那些很平凡的但是很真实的人，是对我们很大的一种触动啊！现在有个总结，我们在大马交朋友已经变成我们的生活方式了。若干年前我们看了一本书里面的一句话，就是在解答一个读者来信说我已经不爱自己的太太了，那怎么办？那个作者就说了一句话，他说去爱啊。对，所以如果你想交朋友，那就去交吧。对，把名词变成动词。对 OK，